大家好，我是大伟。身体虚的人啊，一定要多关注自己的脚底。我们都听过一句话，叫做寒从脚起。那么这个寒和虚之间是否有着联系呢？答案是肯定的。都听过一句话啊，古人已经总结得非常好了，叫做寒则凝。我们可以自己摸一摸身体的部位，比如说手臂的后侧、大腿的内侧，包括我们整个小腿，你会发现有的人身上就会有一些小小的筋结和疙瘩，这叫什么？寒则凝，凝则湿，湿则瘀，瘀则堵。堵乃问题之所在的核心。所以呢，一个人如果经络不通，他经常这个地方得不到很好的一个养护，气血行进不到，那么慢慢的它堵了以后，那么里面坏的东西就会疯狂的滋生。那么所谓的我们摸的疙瘩也好一些比如说某些局部地方发冷也好，都是堵的所在。这只是在表面上，我们里面也一样。当里面比如说影响到我们的脾胃啊，影响到我们的五脏六腑啊，那么它也会造成了堵。堵了以后呢，那你就会感觉到发虚嘛，身体一虚了以后，阳气下降，正气下降，那各种各样的问题就会来找你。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就着脚底这个源头，因为寒从脚起嘛，就着这个源头给大家来好好的去讲解一个非常棒的动作。这个动作呢，也是我师傅传于我的。我的师傅92岁，就靠着这个动作，现在身体非常的棒，整个人非常的强壮，而且每当我跟他握手的时候，手上都很有力气，自己去买菜做饭都完全可以。所以呢，这个动作我认为能帮助很多的人，我今天把它分享出来，大家一定要好好的学会。如果你感觉好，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并且给咱们的视频点上一个赞。咱们现在就来讲解动作。这个动作呢叫做归元扶阳功，在道家也算是一个非常厉害的动作，目前会的人不多。据我师傅所说，这个动作你只要去坚持去做，它可以散寒扶阳，让你的体质逐渐强壮起来。说白了，就是你练完以后，浑身上下自然而然的会发热，经络自通。那么怎么去做呢？把我们的手伸出来先讲手上的动作，大拇指点至无名指的根，就这样去点。点住了以后，把手握拳，这叫什么？这叫握固这握固。把2个手放在哪里？肚脐旁开4寸，这么去放好不是放在这儿，旁开4指。你看，这是肚脐，我们旁开4指就放在这里靠在两边，这叫什么？这叫引我们的火进入什么呢？进入我们的肾当中，把我们的肾精而激发出来。然后这个手上的动作就做好了。脚底的动作是什么呢？脚底的动作特别有意思就是把我们的双脚涌泉相对，然后来回的进行一个摩擦和旋转，就这么去做。那么我们慢慢的可以把旋转的幅度加大。所以这个动作是怎么做的？相信大家看到这里也就已经很明白了。咱们躺在床上，把我们的手，你看握固握好，放在肚脐旁开2侧，然后通过双脚的怎么样呢？一个摩擦。把我们里面的这个足底的火给它升上来，然后腿打开，就这么一直在转，转上一个1分钟到2分钟，你逐渐的会感觉你的后腰处会发热，慢慢的开始这个热量开始遍布全身，身上发热出汗。所以这个动作我们去做上一个3分钟到5分钟，每天晚上咱们可以睡前去做，也可以下午的时候把这个动作练起来。一定要记住，整个人躺着，手这么放着躺着放着，闭着眼睛就可以把脚这么去搓。其实说起这个搓脚的动作，它是有说法的。你别看着这么简单的一个搓脚，它的说法是什么呢？我们所谓寒从脚起，走的这条线就是我们的涌泉。所以搓脚搓的一个根本也是把2个涌泉对在一起，反复的去搓。这个动作是怎么来的呢？其实就要讲到我们小的时候，在婴儿的时候，你们如果去观察的话，就会发现婴儿最喜欢做什么事？一个呢就是把手指包住这来回动一动，对，这没有规律的。然后另一个呢就是把脚它怎么样呢？一会儿张一张，合一合，一会儿2个脚对在一起搓一搓。所以古人呢，他认为这个婴儿是什么？是一个强大的至阳体。在婴儿的时候呢，你是聚集着庞大的能量的，就是因为这些能量才能促进我们的生命进行一个生长，让我们的生长发育变得更好。
所以在这个时候，他婴儿做的动作，我们也借鉴了过来，用这个动作就能引导我们足底的火往上走。涌泉属水，它也属肾。它这个火往上走，走到我们的肾宝宝的地方，把这个肾精给它激发出来，遍布全身，自然你就能怎么样？你的阳气就足了，你的正气也足了，你的身体也就不容易虚弱。所以这个动作，我们手是放在我们两侧，脚底就这么去搓就行。每天晚上你去做，刚开始第一天、第二天，你可能没有那么强烈的发热的感觉，或许只感觉到后背发热，或许只感觉到你腿上发热。只要你能够坚持去做上7到14天，你会发现慢慢的经络自通，全身发热，自己就能感觉非常好。所以这个动作就分享到这里了。家人们，如果感觉好的话，一定要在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把这么好的一个干货学会，同时把这个动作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转发到群里面。大家一定要记住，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我一波，我是大伟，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如果你总是感觉身上乏力没有劲，吃东西没有食欲吃不进去，并且呢到了春天以后即便是现在的气候季节已经非常不错了，还是感觉这个手上脚上只要一不动它就感觉像冰窟窿一样。那么这个时候你就一定要注意了，我会教你一个道家的大揉腹法。这个大揉腹法你做完以后，你会发现额头后背会发热，而且做完以后很多朋友原来喝咖啡的喝茶的都不喝了，自己就感觉有劲。为什么？因为这个大揉腹法是针对我们里面的成员的，你只要这样去做，就能让我们里面它会形成一个非常好的环境。好了，咱们话也不多说，说的再多不如自己体验一下这个答案。大揉腹法分享给大家，大家感觉好的，记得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我们现在一起来看这个动作怎么去做。那么这个大揉腹法呢，其实非常简单，我们记住一个口诀，叫做右伸左降，饭前做它不是饭后做的一种揉腹法。饭后做呢，一般是叫小揉腹法，是这么揉。大揉腹法，你看，把你的双手折叠在一起，放在我们的右下方这是我的右侧，你们看起来可能是左侧右下方，右边往上升，然后滑到我们的左边，左边往下降，然后再绕回来，就这样，记住右伸左降你看右伸左降，大揉腹法。那么我们在做的时候，很多朋友看起来说不就是这样吗？看起来很简单，其实不是的。在做的时候，你得学会运劲什么叫运劲？你看，右伸的时候吸气，左降吐气，吸吐吸吐，我们做的幅度要大一些就这样做。那么做起来以后，你会发现不仅仅是我的手，我的身体也转动起来。我们就这样做。右伸左降，做得快的话呢，就不用配合呼吸。如果你是慢慢做，你看吸气、吐气、吸气、吐气，这样配合也是可以。每天这样做多少下？99下，饭前半个小时做，就这样做。做着做着，你会发现里面热，热完以后，你的后背、额头都开始出汗。出的汗是什么样呢？是细雾一样的汗，手一摸像一层雾一样。这种汗就是好的汗，你的一些小寒，你的一些小凉，都会和这个细雾一样的汗怎么样出来？而且呢，很多朋友刚开始做了以后会发现肚子里面有鸣叫，咕噜咕噜响，这是好事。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去做？而且幅度要越大越好呢？你们把手放在一起摩擦，摩擦摩擦，你会发现摩擦摩擦会怎么样？里面就热我们在做的时候运动的是哪里？运动的是我们的五肋。就这么去做，里面在一起摩擦，它就会热，热了以后就有光有能量，它就会把不好的怎么样请出去。所以我们每天就这样99下，就这样去做大揉腹法，幅度要稍微大一些。记住不要饭后去做，因为它是一种运动，我们要饭前去做，30分钟去做，做完以后热了你就舒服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如果你身边有朋友需要这个视频内容，请麻烦你把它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大家一定要记住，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
2月春风似剪刀，现在呢已经不是2月了，已经到3月初了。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其实啊也是非常具备欺骗性的。我们都听过一句话啊，叫做倒春寒。很多人啊看现在天气啊艳阳高照啊，你看这个天气又好啊，气温也回升了。那么很多人呢就开始做了什么呢？就把家里面的那个棉拖鞋啊，就换成了非常单薄的，就夏天穿的那种鞋子。也有的朋友呢，这个厚袜子也穿不住了，就开始穿削薄薄的袜子。不知道大家看过一组数据没有啊？就是在春天，很多人啊都会因为这个寒气啊入体，然后导致了一些小毛病啊，比如说感冒啊，或者身体上面不适啊，这个身体上面比如说阳气不足啊，就容易出现啊这个嗜睡啊、发困啊等等一系列现象啊，所以呢，在春天它很有一个欺骗性啊，我们一定要在这个时候呢把握好最后一关。那最后一关是什么呢？就是防止这个寒气啊它倒流进入了我们的身体。怎么去把控呢？就是要把我们的脚底上面一个寒气的大门给关闭。有一句话叫做寒从脚起，你把这个大门啊给关闭了以后，那我们身体里面自然会调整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状态。好了，今天呢我们话也不多讲，直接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动作。这个动作啊，你就在这个季节里面去做，就能够很好的帮助你啊关闭脚底寒气的大门。日常多做一做，还能有助于促进我们脚底的整个一个循环代谢，促进我们脚底的一个经络啊，非常的好。好了，我们来看这个动作怎么去做。好，我们做动作之前呢，先讲一下这个动作的架子怎么去做。那首先呢，我们的双脚脚尖要朝向正前方。然后呢，你会发现啊，我们的脚的内侧啊，两个内侧它是处于一个平行的状态。好，这个时候呢，我们要怎么去做呢？我们要把脚背啊，你看这样折起来，你看这个脚啊折起来，两个脚都要折啊，折起来以后呢，往一边去歪，踮脚转啊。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动作？它有几个环节呢？首先，它有一个折脚背的动作啊，拉到我们的后侧的一个经络，然后同时呢，折完脚背以后，我们有一个踮脚。往回转，脚跟落地再折。你看，我做一个全部的给大家看啊，1、2、3啊，它是一个平行的一个移动啊，非常的简单。但是呢，做的时候啊，你一定要把什么呢？我们的小腹啊给它收紧。有些朋友啊年纪比较大，他做了以后呢，我建议大家就是扶着墙，你可以侧边扶着墙这样做啊，就这样做。它可以很好的锻炼我们的脚底的一个灵活性，同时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你去坚持一个，比如说我往左边做个2个，往右边做个2个，我们算一个来回，我们去做个3个来回到4个来回以后啊，你会发现你的整个脚、小腿，包括你的脚底啊，都会发热，胀胀的、麻麻的，非常的舒服。所以呢，在这里呢，年轻人去做，我们要做到什么呢？啊，这个小腹啊收紧，腰背啊这些核心啊全部收紧，最好臀部啊也能夹紧。那么做的时候呢，你的重心啊就能很稳啊，很稳，能稳住去做这个动作啊，也不容易去出现什么跌倒啊之类的。那么中老年人去做呢，怎么做呢？我们就最好啊是扶着墙，或者找一棵树，你就来回的这样挪啊，扶着墙就这样挪啊。它不仅啊可以锻炼你的平衡能力，锻炼你的脚底的脚趾的能力，还能够帮助你提高你的气血啊，帮助关闭我们脚底的这个寒气大门。好了，今天这个动作啊就分享给大家了。我是大伟，如果你感觉这个动作对你有帮助，点一下视频下方的赞，长按给我一个超级赞。没有收藏的朋友们，把这个视频收藏了，然后以后啊随时点开，随时看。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现在啊天气冷了，寒气啊更容易进入到我们的身体当中，给我们的健康啊造成一定的影响。那么现在最常见的就是很多人啊肩膀啊发酸啊，里面啊总是感觉很冷，或者说整个手臂啊没有力气，感觉气血不通，手指出现这个发麻发胀的一些情况。那么针对这样的一个情况，大伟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这个甩手的一个方法。那么这个方法可以去促进我们上身的一个气血循环，同时可以有效的拉开我们上肢的一个经络，是非常好的一个在家锻炼的一个小方法。大家试一试啊，很简单很快速的啊，就可以去把我们这个上半身的气血啊给打通，效果非常不错。那么来跟大伟一起做一下吧。好，那么首先啊，我们要先做一个简单的热身啊，大家可以把手啊打开。打开以后注意啊，这个动作很关键的一点就是在于我们手掌要朝上啊，手掌朝上。为什么呢？因为只有这样的话，我们在往后转的时候啊，我们可以更好的去拉开我们整个胸腔啊，同时我们最好啊可以把我们的下巴往上抬一点啊。一个小技巧就是什么呢？我们把眼睛啊注意往上看啊，眼睛往斜上方去看
啊，往上方看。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下巴自然就是往上去一个朝向啊。那我们就这样去做啊，绕一个20下啊，我们去绕一个20下啊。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去做一下。如果在做这个动作当中，你发现你的肩膀啊很不舒服，那么这个动作啊就及时停止啊。大部分人是可以做的啊。我们这样去绕。绕完20下以后啊，你会发现啊，这个胸廓啊明显的啊挺起来了。好，来我们做下一个动作，这个动作才是精髓。怎么去做呢？我们叫它这个拉筋功啊。我们手指啊，注意看这个手指啊，一定要是掌心朝外啊，掌心朝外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手自然下垂啊，我的这个掌心啊是朝外的，手呢是形成一个四字形，看到没有？掌心朝外啊，是这样的，这样放好。把手这样摆好了以后啊，我们开始摆动啊，摆动，尽量往前拉开。我们可以做一个慢动作看一下啊，我手一拉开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你是不是感觉从这儿啊，我们的整个肱二头肌啊这个位置都感觉有一个强烈的拉伸感啊？大家看一下，慢动作啊，拉开，拉到最大，好，然后再来拉到最大。大家可以看一下，注意我的变化啊，因为我工作右边用的比较多，注意看一下啊，你看这边拉的就很正常，对吧？你看我的右边啊，是不是感觉我右手的角度够不上来了？这个就是证明的提示我的右边的这个整个经络啊，它是不通的啊。所以说我们在拉的时候，哎，你会发现可能某一侧打不上来，那就证明你的经络上面有一些不通啊。那我们就要怎么做呢？经常你看快速的啊拉一拉，眼睛最好是往前看，往前上方看。头啊，最好是微微挺起来啊，我们就这样做一做，拉开啊。注意看，做的时候啊，最好能把你的胸廓啊摆动起来啊，把胸廓摆动起来，千万不要做的时候就手臂是这样做啊。你看这样做，这是一个错误的动作啊。你看再打开，打开，你胸腔只要跟着转起来以后啊，那你这个打开的角度会越来越大。然后你的这个慢慢的，你的经络啊就会被舒张开来啊，然后你的身体的气血啊，整个状态啊都会变得非常的好。所以这个动作呢，对于你如果说肩膀有些不舒服，你感觉手啊有一些发麻发凉，或者说你感觉这个肩颈啊或者哪边的神经啊感觉有一些阻滞啊，不太好，那么你就做这个动作。这个动作啊适应人群非常的广。啊，年轻人啊，中老年朋友啊，都可以做一做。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啊。我是大伟，大家关注我的视频，点赞、评论、关注啊，每天啊都会分享一条有价值的养生小视频，谢谢大家。大家好，今天啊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实用的养生方法。那这个方法呢，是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解决手麻、手凉、手寒，以及它可以去改善咱们的心肺功能，让我们的心肺啊变得更加强健。那我们先说一下这个方法怎么去做。首先啊，咱们先讲一个位置，这个位置就是位于咱们的手肘处。手肘处啊，它有3条经络，这就是咱们的心经啊，这个心包经、肺经，对吧？那咱们经常去拍打的话，好处自然不用多说，它可以去改善咱们的心肺。第二个呢，咱们讲一下这个位置，从我们的这个手肘的这个横纹处啊，往我们的这个心端去走的话，那这里呢，它下面是我们的肱二头肌。再往下就是咱们的血管以及咱们的神经处，所以说咱们这个拍完手肘以后啊，再通过咱们去按揉肱二头肌这个位置啊，它可以去很好的给我们手臂构建出一条更好的血管通道以及神经通道啊。那么这样的话就会去很好的极大程度地改善咱们手部上面的一些症状。好，我们来说一下这个方法怎么做。首先啊，咱们手啊这个空心去拍打这个手肘，咱们拍。按中医的说法来说的话，咱们可以拍21下啊，但是呢，咱们这个拍法随便，你可以拍一个20下，也可以拍30下啊，咱们根据自己的一个状态来。我正常的话推荐是咱们拍20下啊，也就是说你可以做这个21下拍的节奏啊不要太快啊，不要很快的拍，咱们一下就是一下，拍一下缓一下，拍一下缓一下，就这样拍，速度啊跟我一样啊，手找一个地方啊给它放好。就这样做就行了。拍完以后啊，第二个重点来了，因为拍比较简单啊。第二个呢，就是咱们要把这个手这个地方给它去捏啊。我们之前讲过神仙一把抓，但是今天我们捏的位置也是比较讲究的啊。大家可以看手啊，千万不要往下捏得太深，捏得太深了你就捏哪了？捏到我们肱骨后面的肱三头肌啊。但我们捏浅一点，大概这个手臂的一半这个位置啊。然后
食指和中指对称啊，咱们捏住啊，捏住，你看肌肉1啊，前面几下都没有什么讲究，2啊，捏住往上提一下，捏住往上提一下。到哪里有讲究呢？到我们大拇指啊接近咱们的腋下的时候，这里就要注意了啊。这里之前发力啊，我们手是属于咬合状态的发力。当我们大拇指接近腋下的时候啊，我们上面4个手指啊不发力的，靠下面的手指大拇指去拨弹。看，在这个腋下的时候，看好啊，做近点看啊，在腋下的时候，大家看一下，我手搭在上面啊，大拇指在这儿。我给大家演示一下，主要也是大拇指啊，在腋下搭在上面，你看这个上面手部发力，大拇指看往上去拨1啊，再来往上的时候注意啊，从3个点，第一个接近腋下这个点，第二个腋下，第三个就到我们的胸大肌啊。第一个我们讲过了是往上拨，第二个就到腋下了，腋下不太好看，但是我们腋下是顶进去，也是顶进去，看这个手啊，就是这样去解释一下，顶进去也是往外拨。最后啊，到达咱们的这个胸大肌啊，咱们的这个手啊，你看转过来啊，一拨一下啊，就完整的给大家演示一下。最后3个步骤是非常重要的啊，看1、2、3，是到这里了，看这里了以后啊，大拇指一拨到腋下，然后再往上就是腋下顶进去啊，顶到里面一个筋一拨，然后手再转一下，再一拨一捏就行了。那咱们这个一共是7下，拍啊21下，对吧？咱们就这么一个连贯算一组，我们拍21下做7下，再拍21下做7下，我们每天啊做个3到4组，那这样一直保证就做完了。做完以后啊，你会发现你这个手啊，如果你是寒凉的，你就发热了。然后呢，你这个手啊也有劲了，手没有劲的也有劲了啊，非常的好。然后做完一只手，再做另一只手，把这一只手的这个气血啊给它打通了，啊，整个人啊这个上半身啊都会非常舒服，连带的肩颈啊都会变得很轻松。好了，今天这个方法啊非常实用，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细节啊，特别是腋下这个细节很重要啊，其他的话就还好啊。那么希望大家把这个视频啊分享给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受益。那我是大伟，大家关注我的视频，点赞评论，谢谢大家。